我们接着上一回打完这个白羊女，回到这个梦境之后，我们弄好这些之后，再次传送到这个大教堂。这次我们往前面直走，然后左边会再次遇到这个鸟姐，这里跟她对话，然后触发一下剧情，会得到一个动作。然后我们这边需要回到打神父的那个地方，一直跑酷往前面走，回到神父的那个墓地那里。我们这次回去的话，那个墓地那里就会出现一个新的猎人。我们这次就是要联合鸟姐击杀这个猎人。我们从这边出来，然后从之前捡到宝石胸针的那个地方下去。但是我们一定要慢慢的走，慢慢的走到他的背后，小心一点。然后蓄力重击，背刺。可以看到我们打他一个背刺加一个蓄力重击，伤害都非常低。所以我们这边要等一下，我们跟他绕一下，这个鸟姐会来帮我们。这个猎人非常的强，伤害也很高，然后血的话也非常的厚，所以我们这边需要跟鸟姐一起。靠我们伤害的话，基本很难打死。这边我们攻击的时候无差别攻击到这个鸟姐。我本想绕到这个墓碑后面来偷袭他，但是发现打不到。可以看到他打我们一下最少是半血。基本上伤害的话全是由鸟姐在输出，我们只是在旁边辅助一下。我感觉我们即使不出手的话，鸟姐也可以一个人解决。击败这个猎人之后，我们会得到一个符文继承者，然后跟鸟姐对话，他还会给我们一个动作。这里我们直接通过这个提灯传送回去。回来之后的话，我们还是一样的，先去找这个人偶小姐姐，先升级。之后我们继续传送到之前打白羊女的那个大教堂。来到大教堂之后，我们需要从刚开始来的路往后面走。这边我们要去打开一个捷径，然后去到一个新的地方。这里的话一定要跑快一点。就一直往前面跑，不要管这些小怪。来到这里，这个大门的左边会有一个机关，被打了一下，不要紧，一直贴着右边走。看见这里有个巨人，他的背后有一个通道，我们从这个通道过去。这里的话会有一只乌鸦，还有一个细老的这个怪物。这个怪物非常的恶心啊，我们不要被它爆到，争取一下把它打败。如果被他爆到的话，他吸我们一下，估计我们就只有20%左右的血量。这里拿到一个双子血石碎片，是用来升级我们的武器的。这边沿着这个路往下面走，捡到一个宝石，还有解药。继续从这里往下面走，右转。来到一个门这里，我们这边借由这个古神之血打开这个门，跟这个尸体对话，会得到一个狂人的知识。沿着这个楼梯往下面走，出来之后就来到了禁忌森林。这个禁忌森林应该是本作我觉得最恶心的一个地图，至于为什么之后你们就会知道。这里又拿到一个血石碎片，
然后这里会有一个狼人，我建议的话，大家把它杀一下，不然它会对我们造成一个干扰。这山坡上面会有扔这个瓶子的怪物，不过我们可以不用管。再往前面走的话，就会有一个路灯，这里我们点一下路灯。